大家好，我是秀厨娘。春天气候比较干燥，今天我给大家分享一道补血益气养生汤的做法，一起来看看吧。将清洗干净的脊骨放入锅中，凉水下锅，加点料酒，放入葱姜，大火煮开。将焯水后的脊骨捞入到一个温水盆内，再给它冲洗一下。平常炖汤的时候，我们为了这个香味儿，只会加一些香叶、桂皮之类的，其实呢并不好。我们今天呢，主要加的是铁皮西湖，还有西洋参、党参，还有黄芪，这些食材对身体都特别的好，可以补气血，然后呢，再就是清肝明目，特别是女性气血不足的话，喝这种汤特别的好。我们今天呢，就加这些食材。将洗干净的脊骨放入锅中，放入鲜玉米，然后再就是加入我们准备好的食材，枸杞呢最后再放，加入开水。我们要炖汤，所以要多加一些水。大火煮开以后，再把表面的浮沫稍微撇一下，然后呢继续煮十分钟。十分钟后调为小火，盖上锅盖炖一个小时。一个小时后，这个汤已经变得特别白、特别浓了。下面加点盐给汤调个味，把枸杞也放进来，搅动一下，再煮上5分钟。一道营养滋补的养生汤就做好了。看一下这个铁皮石斛已经煮得很大了，这个呢它是可以嚼一嚼食用的，直接。这次的料味不浓吧？我没放桂皮、香叶什么的，我放的是一些这个对身体好的那种滋补的那些东西。这个原汤原汁味儿好喝哈，对，鲜鲜又合适。我还想吃玉米。还要吃玉米啊？好。哎呀，你还又看见了，还有啊。谢谢爷爷，等一会儿热，等一会儿再吃。啊，这样可以吃，你喝点汤来。我把火扑灭了。哦，喝狗汤，那汤好喝呀。